营业额下降，报费提高，那就全部一起来 ，A 加强 ，B 减量，C 淘汰。哦，所以这个表你用这个好，重点在这边。额低高额低来下，然后这个累计增，怎么样？那各位去把这个这个软体做好以后，赶快教门市的店长，给他灌到他的那个什么，这个软体灌到他的notebook里面，赶快去算。那以后呢，可以算每个月算，各店算，各店算各人店，总部呢要把所有店抓起来，整个来判读，知道吗？总部是抓total，对不对？好。那接着你有空，你可以门市厉害的话，记得去看每个礼拜的 SABC， 还有第1周到第5周的 SABC， 再去看礼拜1、4次、5次，针对礼拜1的 SABC， 礼拜2、礼拜3到礼拜天，这样去确定把 C 怎么样找出来 ，C 怎么样，C 是制造品，把 C 砍掉，然后开发 SA 商品，再去做试调研发，第一个请师傅开发，第二个呢去做市场调查。当然是什么？知识尝试就是逛夜市，对不对？逛夜市怎么样看？你去逛10家门市，逛10家门市，这个10家门市呢的 A 级品，把它列出来，认为它最好卖的。那10家 A 级品里面有没有重复的？肯定有5家重复的。这个东西你没卖，你要不要卖？可能就要卖的，赶快师傅赶快开发，对不对？开发出被盗不差，搞不好这个东西马上变成什么？变成 A 级品或 S 级。所以开发的方式掏价波，那个阿基师什么掏价波就是这样干。好，那另外有一种是师傅凭自己的实力，自己研发一些特殊的东西，特殊的配方。所以你 S 级商品 A 商品，那有时候 S 变到 A 变到 B 变到 C， 有没有？这个时间会变化，有些是季节性变化。这个就要知道。好，这个 SABC 各位马上回去自己去调，自己去也是去设计，马上算，赶快把C级砍掉。S 级不要缺货，尽量卖。S 级尽量卖得多，记得采购就很重要。采购找厂商出来怎么样？议价怎么样？一样怎么样？自制价，因为好卖东西多，你要不要去谈？所以供应商，你有供应商有40家。每个月都要去抓4家的交易金额的排行榜，最高的就2、3家就抓到人谈，知道吗？这是采购的责任，对不对？比价议价，对不对？那这是杀价，促销、行销也是一样，要做一些活动，可以口star， 万传齐发，知道吗？无所不用怎么样？齐，而且要积极，知道吗？所以一家店要能够生存，一个公司能够业绩跟得上。大家要非常努力，各个部门都要怎么样善尽他的责任，这样子哈。这个各位这样知道了，可会差，非常赶快再教各位 PMA 的会长。这个是分类比如说这个是104年，今年现在已经几月？
到7月开始结束，7月结束这个表就出来。那你要做这个表要做6张第一张是什么？第一张做营业额。假设你的分类，你的商品的分类，你的商品的这种大分类，有没有？分 A 大分类、B 大分类、C 大分类。假设你的店分类，然后2、4、6个大分类，每个分类的营业额有没有？是不是写在这边？这边是什么？小记有没有？这个小记，6个大分类 A、B、C、D、E、F， 把业绩写上去。然后2月已经过了，2月把它写上去有没有？3月，现在6月都已经有了。小记都有。针对每一家店，是不是营业额数据出来？数据出来还可以做一件事情，做个什么？店长排行。这个是第1名，这个第2名、第3名、第4名、第5名、第6名，有没有？所以你这个数据出来，是不是名字出来？2月份数据出来，名字出来，3月出来名字。所以呢，你有一张是做排行1到6，有一张是营业。那营业看可以比较一下，1到6月，它是越来越高，还是越来越低？还是忽高忽低，还是很平均。再来看名次是不是都维持一样，还是有下来的趋势，还是上去的趋势，还是会上去下去。这种表叫什么？叫做 PMA 表，叫做商品动向分析表，是不是1到6？要7月结束、8月结束，今年下来是不是非常清楚？那你赶快找去年前年的数据出来对。去年前年的数据长得什么样子？跟今年来比，去年业商品是在第1名吗？还是第2名？有没有什么差异？我刚不讲商品吗？比过去，比对手，比现在，有没有？你现在是比现在的自己。这个第2张表。好，那接下来第3章干什么？毛利率对吧？毛利率怎么样？每个月的毛利率怎么样？每个类 A 大分类的毛利率 ，B 大类毛利率有没有？1到6月已经结束了，每个月的毛利率，你看毛利率的起伏还是都一样，还是有上还是有下？写过去几乎一比较，一目了然，有没有？好，那毛利率以后再可以做什么？毛利率的什么？排行，毛利率的排行，各位看，毛利率1、2、3、4，1到6月，在7月结束，马上8月1号，马上就可以填6月份的。好，那第五章写什么？很简单，就是毛利就是把这个营业额乘以什么？毛利率，它的毛利的变化，因为毛利是属于里面的销货毛利的变化怎么样？点进去，毛利的变化排行榜会不会出来？会多一个什么？排行榜。所以你现在有六张，一张是营业额，一张是毛利率，一张是什么？毛利额。那一张是营业额的名次，排行，一张是毛利率的名次排，一张是毛利的名次排。那你帮我把去年、前年抓出来看，来一一的怎么样？比对，为什么什么时候到什么时候比？为什么 ？Why？ 一定有原因嘛？是商品的原因，还是商品还是顾客的原因？这叫 PMA 表。所以刚才讲单品管理 ，ABC、SABC 叫单品管理。那这个呢叫做 PMA 表。这个可以用大分类，也可以用中锋分类。假设你的品项很多，大分类里面有4个中分类，假设某个大分类里面有6个中分类，你用大分类的6个中分类来做 PMA 表，各位做，这样子看的会更清楚。那如果是单品的话，就是 ABC、SABC， 要知道所以你依照你的需求去建立这个表。所以店长要看这个表，知道是店址哪边要盖，
哪边可以改，哪边有问题，哪边改会有效果。因为你的营业额是来自什么？商品，商品来自什么？客人进来，那客人买东西都是你的商品的需求是不是他要？所以两个一起去沟，去交叉的比对，从消费者来客诉，再从客单价卖了以后得到的商品的分析，营业额、毛利率，毛利有最后再看什么？损益，再看损益表。因为你每个单品到最后呢，每个东西卖出去，一样东西卖出去，到最后一直加到最后呢，跑到最后一张这个月的损益表的销货毛利。一个东西先从单品，再到中分类，到大分类，最后到什么？销货的毛利。所以一个东西都是环环相扣。所以店长要这个东西要打通任督二脉，对我观点一定要通。所以一个智慧型的店长要全方位。他的脑袋瓜里面很多东西他要想通，很困难只是他能用头脑，还是有的人教那你有教有训练他慢慢会进步。原来就是这个所以你的种子店长培训干部就是从这个部过来好，这四个各位编表这样有点概念好。好，我们看一下这个题目。这个题目大概答案简单讲一下因为时间关系各位注意一下，这个讲完以后我昨天我有赶出答案，在前面，所以各位下课的时候记得到前面领这个答案，因为这个题要全部算的话，时间会比较多所以呢，各位下课的时候到前面。领一下答案回去自己再练功。那这里的意思就是说你店还没有开，1毛钱没有丢，先测人潮假设我今天要开一个饮料店假设说好，我们把题目稍微看一次好，基本资料人潮，我的店是7点一直到晚上22，好，我每个时段去测人潮7点到8点300有没有？到晚上20到22要500这是第一个好，第二个入店率2.1%，100个经过2.5进来第三个我的客单价200，客单价200块，200块多人事人民大概多少？500，对不对？这边后面就有设定了没有？人事人民500元人时，座位数80席，第三个。我卖场的坪数座位区40坪，全年无休。这个店我去查，租金18万水电网是预估要花8万，店的投资480万，5年折旧摊底，那5年是多少？5年是60个月所以呢，480万除以60个月，一个折旧摊底多少？8万，480除以60，马上知道。其他随便其他管销6万。店里面呢，我刚才讲过，一天工作8个小时，以30天来计，是这样的。好，那这边再补一个月休5天，月休5天，再补一下月休5天，所以一个月30天来计，小月来计，一个月一天工作8个小时，月休5天，有这个，外场跟内场，外场有店长，月薪3万，副店1位，月薪2.5，储备干部2位。月薪元2.多万，22天PT 时薪120，内场师傅只有1位，月薪3万，学徒若干，学徒是时薪120，福利呢1个月，年终1个月，中秋半个月，劳健队
退休金提拨哦，就是刚才劳保会10%啊，健保会5.6%，退休金6%。好，我这个店把商品怎么样？第6跟第7、第8，6、7、8哈，各位看一下哈，这个从单品的咖啡类，我列了几个，我咖啡类总共有6个品项怎么样？第2个部分，它的销售比，这道比是用预估啊。把销售把咖啡店当100的时候，我的重浓咖啡22，卡布奇诺28，拿铁24，意大利浓缩9%，冰咖啡10%，冰拿铁10%，最下的刚好是100%。这个是用预估，所以你开店之前，依照你自己的实力，依照你这个商圈想要开这个店，大概去抓一下，大概其他。好，右边的毛利率是你自己用配方表去算成本，然后定售价。然后售价减成本等于毛利除以你定的售价，毛利率所以开店之前所有的任何每个品项，通通都要怎么样？都要去把那个每个配方表的成本还有毛利怎么样？成本、售价、毛利怎么样？要算出来好，那接下来咖啡类是属于饮料类，我饮料类呢中分类分7个中分类。我饮料中分类有7个，是咖啡类、果汁类、红茶类、花茶类、果茶类、清泉茶类、其他茶类，这总共7个饮料的中分类。好，那饮料中分类的话，这个销售百分比有没有？从10%、16%到12%，这个是用预估你觉得说哪一个比重大概会多少？依照自己的经验心得来估。那后面的毛利率就是你自己去算。第8呢，就是我的店里面总共只有分4大类总共分4大类。大分类有4大类呢：餐食类、饮料类、点心类、甜点类。餐食类60%，饮料类20%，点心12%，甜点8%，再加这个8%。好，毛利率在右边。好，这基本的资料在这边因为我其他就没有列其他已经把答案写上去如果要详细列的话，你要把什么？这个餐食类有几个中分类，每个中分类的单品通通要做，知道吗？还有点心类有几个中分类，每个中分类的单品要去抓。甜点类呢有几个中分类，每个中分类的什么单品都要去抓，知道吗？真正这一个商品都要去算。好，由这一面的数据来算什么？后面的题目叫什么？损益表。损益表所以店还没有开，由前面这些数据来算这个店的损益表长得什么样子。这就是我们以前在业界的时候，这个店评估，这个店想开，先去测人潮，然后去估这个店1毛钱没有估，损益表长什么样。好，那损益表算出来，后面都要算怎么样？下面有什么现金流量有没有？还有投资报酬、回收年限、生产性有没有？这些一个怎么样都算出来，还好1毛钱都没有丢这样算出来，这个店是不是比较清楚？等时间到，这个店挖到了，这个店抢到了，就怎么样？就进场。那这个店其实我们以前在业界的时候，这个店我们先去稍微丈量一下，草图先画好。所以签了约，免租装潢期有没有？搞不好要1个半月，搞不好我1个月就起来，对不对？我要省半个月怎么样？租期所以店抢到就要快，那如果店抢到而且这个时候时空1年过去了，商圈改变，这个店就不要再往所以你有几个预定点，就要几张这种数据，然后放在你负责的干部的那个抽屉就这是评估这个今天教各位我想因为时间关系很快的讲。那没有讲到的部分，各位下课来前面拿这个答案答案里面都有这个计算的过程，会比较清楚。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店7点、8点到这里，总共加起来是多少？总共是多少？1万。总共是1万。总共是1万。那么这个店第一笔要做什么？做损益表。管理损益表。管理损益表。好，第一个呢，销货
收入。第二个呢，这个简单的科目，我要把它变成销货毛利。这边是租金，这个是人事、水电、瓦斯折旧摊好，还有呢，其他管销。好，那这几个叫什么？叫费用的租金、人事、水电、瓦斯、其他管销。好，前面叫什么？税前净利。好，我们看一下，收入是多少？这个人数通加起来是多少？这个是1000人。好，我们前面讲入电率是多少？2.5%，对不对？乘以2.5%，这也是2500人，对不对？250。那这个入电率就是依照你以前开店的经验，100个进货几个进来。好，那一个人消费多少钱？200人乘以多少？250乘以呢1个月多少？30天，所以呢业绩是多少？是不是100？是不是150万？对吧？好，那这边呢租金是多少？18万。水电瓦斯，只做摊480除以60个月。好，那管销是多少？6万。好，现在上什么还没看到？成本、毛利跟人事有没有？好，这个时候我们来看，用商品来推待会刚才有提到成本怎么算？定开的话，上月期末库存金额将本月进货金额减掉本月盘点，月底盘点有没有？这本月用多少？那是已经开了，那现在还没有开，你不知道，就用这个东西对，用这个算。从678怎么样？678怎么样算？22%、28%、24%、9%、10%、15%、15%，就是8、85、75、80、74、70。这个咖啡单品有6个，对不对？单品有几个？5个，我们看。从那个中文咖啡到冰咖啡9个品项，2、3、4、5、6，没有？这个是销售比，有没有？这是什么？毛利率刚才我们讲毛利贡献度，是销售百分比乘以毛利率，所以这两个相乘除以100，我们马上这两个相乘除以100，24乘85除以100，是8.7，对不对？这个15.0，这个19.2，这个7.2，这个7.4，这个呢10.5，这个加起来是多少？加起来是多少？78%代表什么？这个咖啡6个品项，再这样的毛利率全部混在一起的时候是几%？78%，毛利78%。所以我的咖啡的毛利多少？78%。第7的部分，第7的部分这边有没有？咖啡类销售比多少？10%，后面有个空档有没有？毛利率有没有？78，对吧？填在里面，78就在这边，在这边78。这个是78在这边。抱歉，这个是78把它填在这边。好，那现在中文列有7个，也是这个乘这个除以100，这个乘这个除以100，得到
饮料中温类，这个是多70%，这边这边饮料类有没有？饮料类70%，这边78，哦78，这样知道啊？好，好，这边60，这个上面是70，那这边跟空档这边是78，因为这两个交叉，这个相乘除以100，相乘除以100没有，通通加起来是多少？70。那现在看大分类，这个乘这个除以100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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加起来这边是多少？我已经算出来了哈。对，是。这边是62.228这样子，所以用交叉的方式可以算出损益表里面的什么销货毛利啊，各位看一下这边62.2，62.2就是这边，这两个相乘，他们把它加起来，这边是62.2。表示说我这个大分类，这个4个大分类。在这样的销售比跟这样的毛利率整个混在一起的时候，我的大分类就全店大分类的总毛利多少？62.2，在这边，6。好，62.2出来的话，这个会不会出来？150万乘以62.2多少？93.3万。啊，这个成本是多少？这个店的成本是多少？100减多少？60.2多少？就是37.8，所以店还没开，用这个方式去算损益表的毛利跟成本会出来，就这样出来，知道吗？用这种方法算，以前不是这种方法算。好，那150万乘以37.8啊，也可以算。这边是56.7，或者是150万减掉93.3，56.7。所以这个店还没开，1毛钱没有丢，我的收入算出来了，成本毛利是不是出来？好，那现在看最重要什么？人事费用，人事费用怎么样算？人事费用就是用我们人事生产力来算，人事生产力怎么样算？我们报一下。好，我们这个店啊，我们清楚哦，一个月做多少钱？150万。一个小时是多少？人事生产力500元，对不对？跟大家200块，500元，所以呢，除以500元人时，所以呢，这个月要多少？3000个人时，所以我要做到150万，我这个店要花几个人时下去，要花多少的工时下去？3000嘛，3000对不对？好，看一下正职有几个？店长、副店。2个储备加个师傅，是不是5个店长？5个店长，一个店长8个小时一天，一个月几天？25天，再讲到休5天，几个人？5个人，所以正职的工作时数是多少？1000个人时，对不对？好，这是正职。好，那 PD 的话呢，就是3000减掉1000，多少？是2000个人。2000个人时，那正职的人时除以 PD 的人时1比2，哇，这是符合日本的标准，哇，厉害！啊，日本标准啊 ，PT 的人时是正职的2倍。啊，这个薪水，先来看一下薪水，再来看一下正职的薪水，正职的薪资，正职的薪资，店长是多少？3万。好，那个副店2.5。储备干部2.2个，师傅1个3万，一个月几个？1年拿12个月，年终1个月，中秋半个月，再加上什么？2.55个月，除以12个月，什么叫2.55？看图讲吗？劳健费，这是大概抓了，有些人没算到，所以工读生那个就不要算。劳保多少？10.0%，对不对？健保5.25%，退休金多少？6%，再来几%？21.25%，对不对？所以一个企业主要负担，一个正职，一个29%，那
一年12个月几趴？27年25趴，刚好是250趴，250趴等于多少？2.55个月，所以5.55是在这里。所以这个算起来，老师说企业主要负担一个正值，一年是多少？12.05个月。然后你把它1年算，再除以12个月，就是说。是17.2538，我这边错了是这样子啊。好，华天可以这样会算哦，记住哦，这个现在是10%了没有？这边现在不是9%哦，现在是10%。听说往后明年0.5上去，这条到13%。然后那到有调的时候我们再做修订再做修订。PT 的薪资多少？7P 全部是120几个小时，2000个人时有没有？所以 PT 都多少？是不是24万？对不对？大家知道啊，重点在这样分，用人生产力，人生产力下去多少工时，再去分正职跟 PT。正职薪资多少 ？PT 薪资多少？总薪资就是那总薪资。17.2538加上多少？41.2538万，这样多少？41.538万。好，我们把这个费用加起来，看1、2、3、4、5，就可以加起来，总共是多少？是不是81.2538万？那毛利呢？减掉2538，这边是多少？93.3万减到这个，是不是正12.0462万？是不是正？好，这是低，算一算是不是正？高兴？好像很高兴这样子，但是很多还没有算。等算下去以后是头痛的开始什么都还没算，刚才有提到，利息还没算，报费还没算，因为还不知道，盘损还没算，因为店还没开，短期还没开还不知道，开单会不知道到底花几个月做，我现在也不知道，这些还没有的面的算不去好，第一个至少水表出来那各位如果来不及抄没关系，应该有标准答案这边后面有27题。有计算方法吗？都有，答案都有。我昨天下午赶了4个小时这样打字随便打各位回去慢慢的研究一下。这一题会的话，以后该依照这个标准。那今天有所教，各位如果吸收多少，把它拿到店里面用。那今天所学的赶快让店里面的怎么样员工好好的训练。那今天的奖励各位就自己听变成自己的东西希望大家这个店里面一定要强，餐饮店强，店会赚钱，这个社会才会进步，经济才会好转。这边可以抄技术这边重点在人事生产力让你一人去算，它分正值跟PPT这边算出来以后，我们来检验一下，到底这个数据好还是不好？还是下租金是占几趴？18除以100，5%，12%，对不对？人事占几趴？41万除以这个100，27.5，所以这两个加起来是多少？65.3，有没有？是不是紧绷？有没有？刚不是讲直接材料加人作用是几趴？60%，不超过几趴？65%，各位听很清楚。这65.3已经怎么样？紧绷。但是呢，租金呢，至少15%以下，有没有？再来看水多少？水电是5.3，有没有？5%有没有？现在水电会贵的水电我是。再来看石头大餐也是这样，5.3，
负担点是5%，不超过几%？7%，是不是7%以下？哦，再来这个管销就比较少，4%有没有？是不是在5%以下？因为基本上有些比标准低，所以这边怎么样？有没有正？那很正，不要高兴，后面很多没有算，再算上去的话，你才知道。那万一不好，再从这边去调整哪边要砍，知道吗？所以我刚才早上一开始讲，这么多老板讲，损益找什么？策略，把它记起来，损益找策略，策略找后面的改善方法，战略、战术、战斗、施行细细，这样知道啊？今天各位把它整个串起来，各位就稍微或许比较有点概念，这样啊。那算出来自己来稍微，这叫什么？体检一下，哦，所以早上各位抄的没有这个比例，哦，各位一定要非常的清楚。那各位如果亲朋好友开店，赶快跟他们讲，请大家怎么样？请大家告诉大家，这个很基本东西哈，各位都要非常懂。那我们餐饮店大家越做怎么样？越辛苦。往往这个怎么叫做赔钱？不知道从哪边怎么样从哪边切入啊？所以呢，希望这个餐饮业大家要多挣多一点。好，再来看。现金流量，第二题啊，第二题。今天早上做的题目有没有？现金流量是什么？税前净利加上什么？税前净利加上。第二题现金流量，英文叫 cash flow， 现金流量，这个税前那个讲义上都有。税前净利啊，得到得救。所以今天是正多少？12.0462加上888万，正的。好，现金流量是正的啊，各位记住哦，现金流量一定要正的哦。线上是负的话哦，资金就是有缺口很麻烦。到处要去借钱，知道吗？哦，是跳棋仔，借钱大概很难借，就一样可以借得到钱庄啊，不是农庄啊，钱庄可以借得到。那借钱让下场，各位知道不好啊，所以早知都是合理哦，当初哈，那这个年就乘以12哦，年乘以12再跳过去啊，月属平点对。啊，月属平点，这个第3题跳过去啊，各位看我的答案啊。第4题，属平点有个简单的公式，属平点叫 VP 哈，属于啊就用除以什么？毛利率，不用除以毛利率，这毛利率重不重要？大家很辛苦怎么样？交叉算出来没有？60.2，哦，所以公式多少？1234581.2538万除以毛利率是多少？62.2百分比。好，答案资料。只要做到130万，6331万，这个店就不会赔。这个店是多少？100、150，对不对？有没有赚？有赚啊！这是 B 片爽。好，第5题，回收。非常简单，投资除以什么？现金怎么样？现金流量，投资多少？480万，除以呢？现金流量多少？20.0462万。23.999个月，差不多的2年就回来，知道吗？2年回来，看快慢啊，每个人老板的想法不一样。啊，有人说，可能好23.9，那是不是出来？哦，所以
损益表出来，管理损益表出来，很多就会出来。好，看一下第6点，投资报酬率。好，第6点。投资英文叫 ROI， 好，或是英文叫 Return on Investment， 投资。这个呢，税前净利乘以12，除以投资税，税前净利多少？12.0462乘以12除以480。30.1，意思说投100块，30块会回来，这投报率算不错，投100块，啊，30块会回来，那投资报酬率啊，第7题，员工数，员工数是月总工时除以8小时除以30天。那个后面的讲义，公这边一定有。那总共是3000个工时除以8小时除以30天。你们几个人？12.5。12.5。12.5啊，接下来第八题告诉我。月生产性这个很重要。月生产性这个不要小看，基本上在零售店、烘焙店、餐饮店都要看月生产性。月生产性就是什么？月毛利除以员工数，这个标准是多少？8万元人月以上这个记好，8万元人月以上。就说一个人一个月要创造毛利创造8万块以上，这是标准。不管便利店不管零售业、餐饮行业都一样。那月毛利是多少？月毛利这边有没有？93.3有没有？你就算的93.3万有没有？人工数多少？12.5人，7.464还不到8万。所以还有怎么样？还有努力的空间。还有努力的空间。好。那第9，劳动分配率，这个也很重要。劳动分配率这个记好，劳动分配率，这个标准是50%以下。50%以下，这个是什么？人事费除以什么？毛利。人事多少？41.2538除以多少？毛利多少？93.3，然后多少？这个比50%低了，比50%低。所以这个劳动分配率意思是什么？就是说你开个店，人事费用不能超过毛利的1半以上。你的毛利人事费用只能压在毛利的1半以下，像这个意思，所以是50%以下我们就来看各位都知道几个数字。第一个，做餐饮业直接材料加上人事费用，业绩的多少？60%以下。第二个，人时这边有生产性要多少？8万元以上。好，劳动分配率要50%以下。好，还有一个是人事生产力有没有？跟客单价有点关系，每一家不同，你要自己去算，要知道好，我们还有把几个重点讲，后面还有几个比较重要的是翻桌率，各位就没问题吧？250人除以80洗，对不对？这个是翻桌率。好，资本回档率也没问题吧？一个月做150，对不对？一年做多少？180，对不对？那投资多少钱？480。
哦，所以150乘以10，1800除以4的3.75。所以这个第17题这个回转地够，是3.775%。第16题没问题吧？租金10%，直接填上去，15%以下，折让比例5%、7%以下直接成本占人费60%、60%以下。20题刚才有提到，报废之外还有什么利息啦、短益啦、盘损啦、开办费，这些哪两个重点？请看这个23题，23题，真正的标准一平方点。早上出的题目有固定费用，看。好，我们把它展开。固定费用是什么？固定费用，租金多少？18有没有？再看正值多少？PT 多少？24，正多少？17.2538，加上只有摊底多少？88，对不对？固定费用这3个。好，减掉，营业额是120万，变动费用是多少？变动费用。PT 24万，加上水电8万，再加上管销6万，再加上变动成本，职业成本多少？56.7万。好，再来算一下。可以得到多117.21821走路219万。刚才算有没有？简易的公式有没有？6331万有没有？这个会不会低吧？刚才那个。什么差？因为这个夯态的变动费用有没有比较高？所以它会比较怎么样？这样知道这边可以通通用3点。那你 PD 有没有 ？PD 的工时是人事多少？然后薪资又不是又比正职多了，没有？所以损平点会怎么样？那各位是主管的话。告诉我们是目标，要这个算到要骗人事，那人事从依期竞赛拿的人事就叫由简入奢，由奢怎么样？入简的，你知道吗？这个一就会知道。好，还有一题呢，看一下第26题，利益贡献。利益贡献这个比较少人算。利益贡献。利益贡献呢，就是什么？营业额减掉损平点的营业额，所以营业额是150，减掉损平点多少？117.219，这样知道？32.781万。这是比较少人用有人讲利益贡献是讲什么东西就是这样算。好，还有一个重点还有一个重点，各位看一下这个25题，有没有看到边际利率？
还有个边际利率这个就是边际利率，这个叫边际利率。边际利率各位先抄一下，标准自己40%以上各位务必把它抄一下。边际利率一样40%以上。那阶级是多少？36，稍微低一点还有努力的空间这几个数据慢慢的各位自己算到底什么样的数据是最好往那个部分来做挑战，来做改善。好。所以这个你的边际利率是多少？36.98。那边际利率是什么？是营业额减掉变动费用减掉销货值那这个营业额减掉这两个的多少？它的边际利率150万减掉。1、2、3、14、38，再减掉56.7，所以边际利这边5.3，边际利率50.3，边际利率这个到时候各位拿回去自己再研究一下。那这边有一个很有趣的27题呢，这个题这边是赚12万那老板不太高兴，12万太少，老板说20万这边呢经济多少？20万，那老板说那20万业绩要做多少？你说老板不要我不会算，老板一脚把你踹到外面，你就说没问题，我算给你看。老板说你怎么会算？我说你管我自己学的。你要我教你来钱来调薪，这很简单。这边加多少？20万。所以呢，这边加多少？20万，对不对？这边加20万。税前净利看这边答案营业额做多少？这边加20万在这边，这20万这边有没有？税前净利在这边除以一样的什么？边际利率所以变成多少？63.2538除以多少？32.98。171等于195万。所以呢，刚才不是讲模拟吗？模拟的话，各位就要去算它。好，我这边20万，5万、20万、20万、30万，做多少？你去模拟，有没有机会达到？那老板只说20万，你就要偷笑，因为现在是150万，一照这样平110万，时差多少？21万，21万刚给多少钱？7000嘛，20最上这边7000呢，一天来个那个嘛，刚才在200块，不知道跟他35个人，刚35个人呢，一天营业时间15小时，那35除以15小时，每小时只要多2点多个人，有没有困难？节目时间在门口拉客人，成本可不可以再降一点？租金再去谈判，可不可以？随便省一点，这个省一点，有没有？有没有机会得到？万船齐发。所以老板最讨厌听到不可能，没有什么不可能，你努力做看，用头脑、用数据去沙盘推。全校不会怪说天气不好，落雨他说下大雨、台风那个不是如果将来不信你记到，你就会知道。那老板很辛苦，那老板都没什么快乐，知道吗？所以要相信比心。那各位的努力学到自己的东西因为时间关系先上这边还好，我昨天下午赶了4小时把答案做出来。看下课的时候报前面你不是领取毕业证书、领取奖状，领取答案回去再练功，好不好？那我前面影片，各位今天上课有什么问题各位就跟我联络。因为很抱歉，一天的时间能讲东西非常有限，这点请各位一定要量希望大家今天多少有一点帮助，回去赶快能用就赶快用，好不好？
祝各位身体健康，这个生意兴隆，谢谢，感谢。